全科教你学，学习更护眼。本节目由小度智能学习平板冠名播出。本节目由山图酒业赞助播出，随时随意山图一下。本节目由珀莱雅品牌赞助播出，新年一起趁年轻去发现。本节目由三星化境电视赞助播出，美成一派，爱了爱了。本节目家庭通过线上报名甄选而来，有请出题官杨迪、沈梦辰。全家来答题，代际无距离。欢迎来到跨代答题王的节目现场，全科教你学，学习更护眼。本节目由小度智能学习平板冠名播出。本节目是由山图酒业赞助播出，随时随意山图一下。本节目是由珀莱雅品牌赞助播出，新年一起趁年轻去发现。本节目是由三星化境电视赞助播出，美成一派，爱了爱了。大家可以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同步参与答题，就有机会赢取大奖。我是今天的全民出题官杨迪，大家好。大家好，我是今天的跨代出题官沈梦辰。欢迎梦辰。过年这段时间养好了哈？啊，养好了，对。肯定一直在沙发上窝着，在那儿吃吃吃，狂吃每天。哦，没有，我跟你说，像我们年轻人啊，我们年轻人，对我们年轻人，我们年轻人讲究一种什么呢？健康的吃法，比如边逛边吃，所以就是狂吃狂吃狂吃。哇，这个梗大概有20年了哈，狂吃狂吃，就走着吃不容易胖，是不是？对。现在好像不太说吃不胖了，吃不胖好像还有一个专业的术语，是不是？年轻人怎么说？无效进食。哦，无效进食。对。那我考考你，嘴馋你怎么解释？普通话解释的话，嘴馋就是嘴巴有点寂寞。哎呦，嘴巴有点寂寞。嗯。但是我们四川话说嘴馋的话，听起来就非常的接地气儿。哎，你说一下。好吃嘴。好吃嘴。对，好吃嘴。哦，是这样子的。今天来的三组家庭也是非常的好吃嘴。有请我们第一组来自吉林的家庭卡路里家族。有请。我是小厨神的配菜员爸爸赵福生，平时呢主要是帮他配配菜，端端锅，打打下手。他肯定还有很多新鲜事物是我们接触不到的，尽量多跟他交流，多跟他了解，然后解决这个代际问题。大家好，我是小厨神的品菜员妈妈。我主要的任务就是品尝和点评他们的菜品，我觉得他们有今天的这个厨艺水平，完全离不开我的功劳。啊，都给通过妈妈的嘴，妈妈才是真正的饶吃嘴，又能做饭又特别善于吃东西啊。对，那你是负责做菜、那请问你这个做菜的能力是从哪里学的呢？对呀、我参加过全国小厨神比赛，然后还拿了第一名。我会做很多很多菜，给大家看一下吧。好好好，看一下都有什么菜。真的假的？这些都是我做的。这像不像我有网上找的随便找的图片？对呀、都你做的吗？不是真的，
是我做的。太厉害了。最上面这一行第一个是桃花源瓦子鱼，然后第二个是我做的红烧肉。刚才我们在介绍菜的时候，杨迪在那边猛吞口水。真的不能一直盯着这些。现在看了，不光我们家是吃货，都是吃货。行，那今天来参加我们的答题，有没有家庭的宣言给我们喊一下？燃烧我的卡路里，跨代答题拿冠军。虽然不押韵哈，但是气势非常足。来，先到我们的答题区就坐。谢谢。擦擦口水，赶紧请出我们今天的第二组家庭，来自湖北武汉的五花肉家族，有请。你们好。大家好，我们是五花肉家族。我是五花肉家族的小月月，现在已经九岁了，是整个家族中的脑力担当。大家好，我是五花肉家族的郑爸爸。大家好，我是五花肉家族的妈妈，我的职责呢就是照顾好儿子，不存在这个跨代这样一个说法，我们要学会做孩子的同龄人，这就是我最幸福最快乐的事情。哇，这家人都吃到一块儿去了哈。对，看我们这体型就知道。然后妈妈手上居然拿了东西，这次这什么东西？这是脆皮五花肉，外酥里嫩，微波炉一加热，嫩味儿喵。哇塞，被你形容的。那今天家庭宣言来一下好吧。好，我们的宣言是跨代答题王，时刻会与堂，会吃会答题，我家第一名。先到我们的答题区就坐，欢迎你们。好，欢迎我们的五花肉家庭。好的，那接下来呢是我们的第三组家庭，这组参赛家庭呢来自我们贵州广播电视台宽带电视技嘉 TV 选拔渠道，我们的维 C 家族，有请。大家好，我们是维 C 家族。我是维 C 家族中的刺梨王张伯伦，我可是水果中的维 C 之王，营养丰富，它很好吃哦。我是家族中的荔枝妈妈，是家族里的甜美担当。我是维 C 家族中的橙子爸爸，每一次在做家务的时候看见他们悠闲地玩着，我的心很酸，但是看见他们脸上幸福的笑容，我又觉得很甜，所以我是家里面的酸甜担当。这个就是刺梨是不是？这个是刺梨晒干而成的果脯。刺梨干。我们来了。哦，我第一次吃这个刺梨耶。好吃吗？酸酸的，非常开胃。想不想尝？想尝。尝的来，亲妈。尝一个。我也想尝尝。多肉也来，他们绝对是看到有不熟悉的又想吃的东西，肯定都会。唯有美食不可辜负啊！唯有美食不可辜负。好的，这就是我们的维 C 家庭啊，有没有自己的家庭宣言？有。来，维 C 家族势不可阻，维 C 答题必须第一。爸爸，每个该评舌的都是翘舌的，势不可阻，势不可阻。还是势不可阻。行，来，请就坐。来，就坐，就坐啊，就坐。再次欢迎我们三组家庭，欢迎。开始答题之前呢，说一个宣言，给自己的队伍鼓鼓气，加加油，好不好？好。卡路里家族，王者风范，来之必战，战和必胜。王者风范啊！五花肉家族，蟾宫折桂，舍我其谁？维 C 家族，超越极限，超越自己，超越你们。气势很足啊！接下来
正式开始我们的答题了，给大家讲一下本期节目的答题规则。本期答题共分为两轮，采取积分赛制。第一轮是画带请回答，每组家庭的孩子和家长需要分别来回答对方年代的抢答题，答对一题即十分。在本轮答题环节，每个家庭有一次行使代答权的机会。第二轮叫做全家向前冲，需要全家参与配合的游戏互动抢答，答对一题同样即十分。两轮过后，总积分最高的家庭将获得由小度智能学习平板、山图九页、珀莱雅和三星画境电视提供的冠军礼包。好的，接下来我们第一轮正式开始，请我们的小朋友来到我们的答题区，加油行吗？加油加油！大家可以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同步参与答题，就有机会赢取大奖。准备好了吗？ OK， 准备好了。画带请回答。第一道题呢，是关于我们经典国产动画片的题，大家先看一个视频来。葫芦娃，哦，出来开花，我认得哪吒，这是不是葫芦娃呀？荷花，他们一直在说葫芦娃，和葫芦娃一点关系。哎呦，哦，就停了，就放到这里。来，零零后请听题。刚刚视频中的是经典国产动画片《哪吒闹海》，那请问哪吒从莲花中化身之后穿的是什么呢？ A 红肚兜， B 荷叶裙， C 莲花裙， D 没穿衣服。三二一，请抢答。哦吼，好，辛巴抢答。我选的是 C。为什么是莲花裙啊？你看过吗？我看过，我还记得他出来的时候，他没有穿衣服，没有穿衣服，没有穿衣服。那你怎么不选 D 呢？那没穿衣服，他又拽了一个莲花，然后别在身上了。那这就是后来穿的，按照你这个说法，应该是 D 呀、啊，对吧？就好多个花。好，他出来了之后是怎样呢？然后呢，就顺手拽了一个花瓣，然后就。别上就走了。哦妈呀！哇，哎，走的好像跳街舞一样。到底辛巴有没有答对呢？回答。错误。哎呀，还真不是莲花裙。我们有机会了啊，波伦和多肉。三二一，请抢答。波伦。A 红肚兜。一出来就带布料，好，回答错误。哦哦，多肉有机会了，就你了，二选一。D 没穿衣服，没穿衣服。嗯呢，刚出来你觉得怎么可能有衣服吗？是不是？对。你看过吗？这个动画片？没看过。根据生活经验联系上下文来猜的。根据生活经验，多肉想的，我自己生出来的时候就没穿衣服。不改了吗？不改。再问你一次，改不改？不改。不改。好的，回答错误。啊？荷叶都错。好，我们看一下哪吒出来之后身上穿的是什么。来，重生的时候啊，荷叶，招了个荷叶。看清楚了吗？是什么？荷叶。对，这。好的，那我们接下来看下一道题。来，零零后请听题。随着时代的发展，一些曾经在生活中常见的场景慢慢变成了回忆。那么请问在八九十年代，小明不可能看到的是以下哪一个情景呢？A 卖冰棒的人推着自行车把冰棒放在泡沫或者木头的盒子里。 B 小朋友在买奶茶的时候挑选自己喜欢的配料。 C 喊着磨剪子嘞，抢菜刀的人可以帮你磨菜刀。 D 冬天想喝热水，把烧水壶放在蜂窝煤炉子上面加热。 B 快想快想。三二一，请抢答。多肉。C 快改。
如果爸爸妈妈想答的话，要行使我们的代答权哈。要不要？不能隔空喊话。我不接受，我不接受。你不接受？这个是一个被迫接受的环节。他们按了，你就必须遵从他们的答。哎呦，按了哈。多肉妈妈觉得 C 是不对的。B B。选择 B。对。我们先听听多肉，你想选 C， 为什么？因为感觉我从来没有听过这个什么话，什么摸点子。因为是八九十年代。你还没出生，对不对？然后 A 和 D 我都见过。你用自己来看，没有看到过哈。哎，你就是小明，你就是活在八九十年代的小明。哦，确实是 B， 确实是 B。为什么现在又变成了 B 了？到头来我发现我没读懂题。没事，现在已经选择了 B， 是妈妈帮忙选择，行使了我们的代答权啊。B， 回答正确。其实呢，在八九十年代的时候是有奶茶的，但是不能够选择配料。我们选择配料是在2004年的时候才流行，里面加椰果呀，加珍珠果呀。但是现在的奶茶，说实话，能加的东西太多了。到你家里以后，你以为你点了一份粥，真的以为是八宝粥。一杯奶茶基本上就是一顿饭了，现在就管饱了，管饱啊。其实除了奶茶之外，我们那个年代其实有很多那个时候的饮品，你印象中有些什么？麦乳精。哎，你说什么？麦乳精。麦乳精你吃过？高乐高。高乐高你见过？那你知道高乐高吃了能干什么吗？热可可。我也不知道干啥。广告宣传说能长个儿，我一直在喝，大家看我。哎，但是我也在喝，大家看我。鞋换双鞋你。好的，那接下来我们看下一道题啊。这道题是一道线索题，零零后请听题。根据这些线索的描述，大家来猜这是一个什么物品啊。一，它是一种食物，呈球状。二，它是八九十年代的经典零食。哎呦，多肉，麦丽素。才答到第二题你就麦丽素了？好像是吧。答错就没机会了，确定吗？麦丽素。你要不要再往下听一下？好吧好吧，先放弃啊。先放弃。太能放弃了。那你放弃我们就继续听好不好？好。它在影视剧中经常被作为毒药或者仙丹的道具。 What？ 线索四，它的成分中含有巧克力。哎呀，真的是麦丽素。哎，确定了自己真的是确定，那个里头威化饼干包巧克力就是麦丽素。那三，在影视剧中当作毒药或者是仙丹道具，这个怎么解释呢？含笑半步癫，你磕呀，我磕给你看。含笑半步癫哈，那个用的就是这个麦丽素哈。回答正确吗？正确答案是麦丽素，恭喜答对。其实刚刚第二个线索出来就已经知道了，但是被我们吓得又迂回了一下啊。爱不爱吃麦丽素？爱吃，现在还出老多味儿了呢，出什么抹茶味儿啊，巧克力味儿啊，还有什么草莓味儿啊。他真是个吃货呀。好的，那接下来我们继续答题，因为下面又是一道美食题啊。哎，零零后请听题。神厨小福贵片头曲的歌词当中形容小福贵做满汉全席不过是小菜一碟儿。那么请问下列哪一道菜不会出现在真正的满汉全席上面呢？ A 姜汁鱼片， B 八宝鸭， C 麻婆豆腐， D 琵琶大虾。三二一，请抢答。哎，大家都犹豫了一下，最后伯伦抢了。我觉得应该是 D， 琵琶大虾。为什么呢？为什么？就是感觉琵琶型的大虾太不符合现实了。抱歉，不是琵琶型的大虾，那也太大了吧。琵琶型的大虾那是蝎子吧。菜肯定不是这样的菜型，但是你选择 D 有可能是答对的。确定吗？确定确定确定。回答错误。
多肉不着急，还没三，我们开关还没开呢啊。好，来，三二一，请抢答。哎呦，多肉，肯定是 C 啊，麻婆豆腐。肯定是 C， 这么确定吗？对呀、啊，清蒸八宝猪都有了，咋没有八宝鸭呢？鸭。没背过报菜名吗？蒸羊羔、蒸熊掌、蒸鹿眼、烧花鸭、烧雏鸡、烧鹅、卤猪、卤鸭、酱鸡、腊肉、葱花、小酒、晾肉、生肠、什锦、醋白、熏鸡、白肚、江米、酿鸭子、清蒸八宝猪，这不是八宝猪吗？哦哟，带着活来的啊！回答正确。因为我们的满汉全席一共有108道菜，南菜54道，然后30道。江浙菜12道，闽菜12道，广东菜、北菜有54道，12道满族菜和12道北京菜，30道山东菜，并没有出现川菜，所以没有办法。居然没出现川菜，回锅肉啊，麻婆豆腐那多好吃啊！好吃是好吃，但是没有被列入到满汉全席当中。哦、好的，那接下来是我们00后的最后一道题了啊，00后，请听题。在奥运会上，我们常常可以看到运动员在比赛间隙有吃香蕉的习惯。那么请问下列哪一项不是他们吃香蕉的真正原因呢？ A 消除紧张情绪， B 维持肌肉功能， C 防止赛场饥饿， D 便于携带使用方便。请问那一项不是他们吃香蕉的原因，要么就是 C 要么就是 D 啊。三二一，请抢答。哎呦，辛巴抢到了。你有看到过运动员在赛场上拿着香蕉吗？在吃？没看过，但是我爸爸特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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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了解奥运会。哦，你是给爸爸抢的？不是。那你来答一下，你觉得是哪个 ？A。为什么？生活的时候，我吃完香蕉也没有什么感觉，还是闹心。所以我选 A。所以你选 A， 吃了香蕉不管事儿，那个时候对，还是很闹心。行，这个是个人有经历啊。那回答正不正确呢？哦，我看一下啊，正确答案是 A， 回答正确。耶！为什么 A 不对呢？因为吃香蕉可以补充钾元素，维持肌肉功能。香蕉是固体食物，饱腹感比较强，而且水分释放的速度比较慢，可以防止赛场饥饿。香蕉易携带储存，然后保质期呢时间比较的长，很适合赛场休息间隙食用。因此 B、C、D 选项都是他们吃香蕉的真正原因。A 不是。香蕉真的很扛饿哈，我们日常工作有的时候就是来不及吃饭，也是拿一根香蕉这样充充饥。对。但是该上台紧张还是慌。来，接下来到了爸爸妈妈答题的时候了，加油加油，加油加油啊！给点力，给点力！大家可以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同步参与答题，就有机会赢取大奖。孩子有传授一下什么答题经验吗？我是问一下，我这个还能用不？你们那个已经没有了，已经被爸爸妈妈用了。刚才。哎呀。好的，那这一轮是我们的家长请回答。同样也是要回答5道跟00后相关的抢答题，那规则和刚刚是一致的。加油啊！准备好，进入我们的家长请回答。QQ 是00后这一代热衷的社交软件之一。如果小明的 QQ 等级是下图中的3个太阳2个月亮，请问他是多少级呢？A 48级 ，B 56级 ，C 16级。D 55级，三二一，请抢答。哎呀，抢呀！卡路里家族。Yes。我分析一下啊，三个太阳，我是不是三个太阳？啊，你自己也挂 QQ。我是三个太阳，一个月亮，一个星星。啊。你是多少级来的？我是50。大家都在疯狂的计算当中。其实这是一道数学题哈。对，真的是一道数学题。我选第二个 B。B 选 B， 56级。你是怎么推算的呢？我好像是三个太阳，我记着，我三个太阳好像48级，所以 A、D 就不行了。哦，排除掉了哈。后边两个月亮，它没有晋级成太阳，应该是单数。呀，那应可能选 D 呀、啊。
来给出确定的答案。我选择第四个 D。换 D 了是吧？现在换 D 了，又少一级。两个月亮应该是个单数，它再有一个级别变成双数，它变成个太阳。回答错误。哎呀，完了，我帮他一顿分析呀、啊！哎呀我。来，另外两个家族，三二一，请抢答。VC 家族，选择 B。分析就是别人分析那一套是吗？对。建立在他的分析的基础上。回答正确。卡路里家庭，爸爸后不后悔？我不改就好了。分析的特别缜密，他说我有三个，然后又有一个，我觉得应该要少一个，不是五十六就是一定是五十五，结果帮别人分析了吧。主要是这个它有一个类似于公式的东西，只要知道它分别代表多少级就能算出来。跟大家科普一下啊，那选 B 呢是正确的五十六级，为什么呢？一级等于一颗星星，四级等于一个月亮，十六级等于一个太阳。哦，一个月亮是四，三个太阳加两个月亮呢就是十六乘三加四乘以二等于五十六。哎呀，哇，接下来这道题又是一道美食题了。舌尖上的中国播出后被观众们称为吃货宝典，那请问以下美食和地点不符的一项是哪个呀？哪个呀？ A 陕西臊子面， B 宁波梭子蟹炒年糕， C 广州石膏豆腐， D 内蒙古奶茶。三二一，请抢答。多肉爸妈， C， 我们选择 C。 广州石膏豆腐，为什么？我们在广州待过啊，在广州去吃的时候没有听说广州有石膏豆腐这个东西是吧？我们是走遍全国各地吃遍全国各地美食的人，所以我们肯定确保我们的答案是对的。肯定确保。 对，回答正确。真是啊，来孟晨给我们解析一下为什么 C 是错的。石膏豆腐呢，因为它是来自中原的美食，而广州呢是华南地区，所以广州石膏豆腐是错的。对，不是属于那个地界有的东西、啊、对对对。哎，整不下去了，口水已经三千尺了。好，妈呀，下一题依然是美食题。聊吃的还不行。来，家长请听题。请根据命名方式找出以下菜肴中不同的一项啊，找不同。 A 东坡肉， B 麻婆豆腐， C 重庆鸡公煲， D 东安鸡。三二一，请抢答。卡路里家族，看啊，东坡肉，麻婆豆腐。你看东坡肉应该是地名，重庆地名，东安也是地名。东坡肉是地名，有个坡叫东坡啊，爬坡去了，爬东坡啊。那你看，你要是不会，你就别抢呗。那这不争取机会吗？你们大概分析出好像是跟人名配上菜名的一个搭配，对吧？对。重庆是人，重庆是人。重庆怎么能是人呢？忽悠我。真的，重庆真的是人，有人叫重庆。那我们这题我们选 C， 重庆鸡公煲。回答错误。哦，我都说不会，你就不要抢。来，另外两个家族有机会了，三二一，请抢答。好 ，VC 家族选择 D， 东安鸡。东安鸡为什么？又是他们分析的是吗？又是捡漏。啊，那这个回答正不正确呢？我看看啊。 Oh my god， 回答正确，恭喜。 ABC 都是和人有关。A 呢，苏轼创制了独特的红烧肉东坡肉。 B 店主陈氏人送外号陈麻婆，所以人们叫那道菜为麻婆豆腐。那 C 重庆鸡公煲的创始人名字叫张重庆。哇，真是个人啊。哎呀，赵爸爸没想到哈。没想到，没想到。你都是帮别人做铺垫了呀。
好的，那我们接下来继续答题啊，家长请听题。自热文化已经成为年轻人潮流的一个饮食文化，米饭可以自热，火锅也可以自热，连烧烤也可以自热。那请问，已经使用过的自热火锅的加热包应该丢到哪个垃圾桶呢？ A 干垃圾， B 湿垃圾， C 有害垃圾， D 可回收垃圾。三二一，请抢答。卡路里家族，你又抢，你又抢，手速每次都非常快呀。干垃圾、湿垃圾和可回收垃圾可以做选择，选择 C， 有害垃圾。好，我们看一下正确答案是，哎呀，回答错误。怎么又错了呢？来，另外两个家族有机会了，三二一，请抢答。就是我们这边维C 家族，看有没有办法这一次又捡漏成功。我想选 D， 可回收垃圾。用完了自热火锅加热包以后再回去再用啊，可回收。对，回答错误。哎，这次没有捡漏成功是因为啊，卡路里家族有经验了，这次只是点对点的回答问题，绝对不分析。来，多肉，干垃圾，对 A， 选择是 A 干垃圾，对，回答正确，耶，恭喜，厉害呀，我们的五花肉家族。来，我们看一下为什么选择 A 呢？孟晨，因为自热锅的加热包在加热之前是有害垃圾，里面含有生石灰，有放热的风险，而加热之后的加热包则是干垃圾。加热完了就没害了，对，就不是有害垃圾了。 对，加热完了之后就是干垃圾，就没害了，那个白石灰都被给蒸没了。哎呦，是的哈。好的，那么下道题呢，哦，是我们的品牌幸运题，这道题答对了不仅可以得分，还可以获得一箱山图葡萄酒，所以要好好争取一下啊！家长请听题。山图倡导的是时尚健康随意的葡萄酒饮用方式，那请问以下选项中关于山图葡萄酒说法错误的一项是什么？ A 山图葡萄酒的最高等级是 AOP 级别的红酒，B 山图葡萄酒的主要原产地是来源于法国波尔多， C 山图的品牌口号是随时随意山图一下， D 山图白葡萄酒比红葡萄酒的单宁含量高。哎，你能不能不着急抢？那我就不抢了，我捡个漏吧，要不三二一，请抢答。五花肉家族，四个选项有一个选项是错误的，错误的是吧？看你们对我们山图葡萄酒了不了解。来 ABCD 选择哪个？选 B。 选 B 啊，我们的山图葡萄酒主要原产地是来源于法国波尔多，你觉得不是？看看，回答错误。人就是法国波尔多，好不好？人就是。好，来这边，另外两个家族有机会了，三二一，请抢答。好，我们的维 C 家族选择 D 吧。D 山图白葡萄酒比红葡萄酒单宁含量高。回答正确。为什么呢？单宁是一种天然的多酚，那大多在葡萄皮，有助于保护血管，防止动脉硬化。白葡萄酒呢，在制作的时候大多会去皮酿制，所以红葡萄酒比白葡萄酒的这个单宁含量要高。恭喜我们的维 C 家族答对了，而且可以得到我们一箱山图葡萄酒。好的，那我们两轮答题都已经结束，我们看一下目前为止三组家庭的一个积分情况。目前分数稍微有点悬殊，但是没关系，我们下一环节继续，准备开始进入我们第二轮跨代对决，全家向前冲。
全家来答题，代际无距离。那接下来进入我们第二轮的跨代对决，全家向前冲。公布一下我们第一轮的游戏规则，这个游戏叫做硬纸筒游戏。游戏呢共进行两次，第一次呢是一位家长出战，第二次是一个孩子出战。出战的家庭成员手臂要带上我们的硬纸筒，依次完成穿衣、背娃娃、吃五颗麦丽素，然后最后将身上的娃娃和衣服放入我们终点的收纳箱中。完成之后呢，前往我们的主舞台拍下抢答按钮，按照三组家庭的抵达顺序依次验证最终的答案。第一道题呢是一个音频题，我们先听一段音频，大家来看一下，仔细倾听好不好？来，全家请听题。嚷嚷我 XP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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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不是我们今天听的、Windows XP 系统，好熟哦。啊，不知道这个声音熟不熟悉啊？请问这段音频来自于 A 电脑开机音， B 手机开机音， C 电脑关机音，是不是电脑，是不是电脑， D 手机短信开机还是关机，自己心里稍微思考一下，待会儿穿好我们的硬纸筒就准备出发了。好，准备好了，三二一，请出发。加油加油加油，爸爸加油。首先穿衣服就很难，爸爸加油，这个需要一些特别的技巧，因为他那个手这个关节的部分不能弯，所以他穿衣服非常的难。加油加油！好难啊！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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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哦，好，这边卡路里爸爸这边加油，好，加油！硬钻硬钻哦，进去了，快，第二轮，加油！好多肉妈妈这边哇，一点进展都没有，连手都没有套进去。多肉现在笑容已经开始慢慢的减少，好，我们开始配合。笑容增加，感觉是无奈的笑容。无奈的笑。受不了。哦，好，这边维 C 家庭已经把孩子背起来了。这个不算背，你这个孩子。好，整个孩子被吊在空中。至少能保证孩子在你的背上。对，孩子在哪？孩子在背上。好嘞，好，来维 C 家庭，维 C 家庭啊，爸爸，现在马上要成功了。五颗麦丽素，这个其实有一定的难度了。没有吃到。视线可以到我们这个五花肉妈妈这边，可以看她还在穿衣服，我们基本上就不看了。动不了。没关系，虽然我们这边维 C 家庭已经到达了麦丽素这边，但是他一颗都没有吃进去。加油，还是没有吃进去，一颗都没有吃进去，眼看哦，吃进去一颗，维 C 这边两颗，这边卡路里这边也是，后来居上。五颗麦丽素，慢慢来啊，小心别呛着了。两颗。对哦，星光爸爸一颗了，这边三颗，爸爸三颗了，哦，两颗，两颗，好，三颗，哇，找到诀窍了，哇哇，四颗，这什么功力啊？加油，五颗，加油，卡路里，快，燃烧我的卡路里，只剩最后一颗了。刚刚辛巴爸爸那甩的那几招，我简直看花眼了，没想到。哇，这个太厉害了！脱衣服，脱衣服。对，把娃脱掉，衣服脱掉。好，快，快，快吧！哎呀，好的，我们辛巴爸爸第一个到达我们的抢拍器。加油！厉不厉害？我们放弃了。放弃了，这妈妈放弃了。还在第一关，我们第一关放弃了。好的，没事没事，万一他们没答 对咱们顺延下来还有机会。捡漏啊，我们打算捡漏。刚刚那段音频来自于哪个声音 ？A B C D。A 电脑开机，电脑开机的声音，而且是 XP 盗版，而且是 XP 盗版。XP 盗版，不不，正版也是这个音。你为什么能听得出正版盗版？怎么还盗版呢？因为开机音。
正常是当当当当当，是正版。我觉得你这是盗版。你看你们家开机是人唱的是吧？当当当当当，好吓人。你确定吗？他应该没有，我们这放的没有，不会放盗版的。对，我们都是正版。但是你觉得是开机音对吧？不是，你这么一说，我怎么不这么确定了呢？不，你不管我说什么，我啥都会说。A， 确定不改了？开机音到底是否回答正确呢？这道题的正确答案是。电脑开机音，恭喜回答正确，卡路里家庭获得10分。哎呀，还来个盗版，我跟你说开机吧。好的，这一轮是我们的小朋友出战啊，我们给你们出道题。那这道题呢是一个趣味题，我们要仔仔细细来看一下这个题目中的规律是什么。来，全家请听题。请仔细观察规律之后呢，补全我们括号中的那个字。一个还是两个？这个不好说，你看看啊，大小大小大小，不要说是小，因为六个大，六个小。刚刚是卡了一颗麦丽素吗？中间是不能说，我们推敲一下，应该填一个什么字？就是大，我觉得就是大。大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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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小大小大。我们填到吗？你小，挺小。好，准备好了，我们就准备出发了，好吧？来，三、二、一，请出发。加油！看一下小朋友穿衣服会不会有难度呢？哇，多肉会不会跟妈妈一样呢？一直在原地，永远穿不上衣服呢？有其母会不会必有其子呢？别笑，别笑，别笑，别笑。先把头捅进去，先把头捞进去，投进去，对，投不进去废的，没投过去。手，你的头，你的手在头哪里？啊，伯伦，伯伦，伯伦，现在整个人已经进去了，但是找不到出口，右手没投进去，头从哪出？对，把头，把头使甩，把头使甩，甩甩甩，哎，甩对 ，OK， 走。哦，太好了，伯伦已经成功的出来了，已经到了第二轮了。哇，多肉，多肉也出来了，往前说，好好好好好，说说娃娃，小朋友好可爱哈，小小的穿着这个大人的衣服 ，OK， 哇，加油，哇，背上了小娃娃，好，一颗 ，OK， 慢慢嚼，别呛着自己，慢慢吃啊，伯伦，多肉，多肉怎么回事？两颗，两颗，两颗，啊，不要急，不要急，不要急啊，不要急。好，三颗，三颗，三颗，快吃，快吃，三颗了啊！我们要稳住啊，四颗，哇，伯伦，可以，马上啊！那边还在背娃娃的阶段，好嘞，来把娃娃衣服脱掉，脱掉，脱，从下，哦，可以，好快，好快，下，哇，哇，这个桶子，好，伯伦在这等着他们来啊！我们可以看到多肉现在把小娃娃夹在双腿之间，你觉得合理吗？我们要的是背在背上啊，多肉。还有这个辛巴也是，这俩，好，两颗，加油，四颗，加油，加油，哎呀，四颗了，加油，辛巴，五颗了，耶，嗯，对，可以，哇，我只能佩服多肉的腰很好，好嘞，好。还有这边多肉，哇，这边哇，多肉整个一个，哎呦，没吃到啊！没吃到一颗，没吃到。得用筷子啊，得用筷子，盘子都吃完了。好了，放了吧，好吧。没事没事。好吧。有请伯伦来回答。括号中应该是小，括号里面要填一个小，这是爸爸妈妈告诉你的答案吗？一起想的，一起想的，一起想的。为什么是填小啊？如果有笔的话，我会先把前面的两个大小画成一个大小。你的意思就是这是分成了三组，对吧？对，它四个四个为一组，四个四个为一组。他如果按这样来分的话，那里就应该填小。对，不改了，对不对？确定。啊，确定。好的。
回答。错误。是的，我们不仅要填对，理由也得说清楚才行啊。好的，来，接下来机会落到我们辛巴身上了。那刚才小不行，那只能是大了。为什么呢？但你得告诉我们你为什么填大。我想个理由。你想，你好好想想啊。说不出理由作废啊，说不出理由作废啊。对，就这意思。你想好了是吗？嗯。哎呦，高兴坏了哈。咱们后来居上，说不出理由可就作废。我能帮他解释。赵爸爸想解释一下。不行，爸爸可以解释吗？可以解释哈。爸爸可以，因为是一家人嘛。一家人就是我是从中间对称的原理。哦，对称。大小大。你是说我们屏幕上有根缝吗？大，对，字数个数对称嘛，所以是两个大对称，对称中间一个小大。哦，他们给出的理由都是字面上面的意思和解释，不够发散思维。对，我们要横向思维，发散一下，它不是我们看到的字面上的一些逻辑关系。辛巴，你自己的理由是什么？辛巴也可能想不出来。来，我再给你倒数100个数，太多了哈。那我们倒数5个数怎么样？五。4 3 2 1，时间到，没答出来。哎呀，很遗憾。这个确实难。这个确实难。那接下来最后的机会落到多肉身上了。首先，里面填的是大。大啊，好，填的是大。我刚刚告诉了，为什么填大呢？这里，这看前面括号以前，头大尾大，中间小。我不听，我不听。我们先数数这个大小的个数，好不好？它一共有多少个？12。那12对应的是什么？12个月。12个月。啊，1月大，2月小，3月大，4月小，5月大，6月小，7月大，8月大，9月小。啊，这个呀，我明白了。7月和8月都是大月连在一起，所以是两个大。所以它填大。对。你确定吗？确定。不改了。不改。回答正确。来来来，我们看一下啊，刚刚就提示大家要数数那个字的个数哈，1月大，2月小，7月大，8月大，所以有2个大。是的，那恭喜我们这一轮获得胜利的是我们的五花肉家族，恭喜恭喜，获得10分。来，回到我们的家庭区，接下来进入我们今天最后一道互动游戏答题，你画我猜。小朋友用画画的方式将题目画在我们现在的题板上，然后答题区的家庭成员进行作答，也是6分钟的时间，回答题目数量多的家庭获胜。好的，那我们接下来还是按照分数多，我们多肉先画好不好？好。画画水平如何？你以前上王牌的时候，你猜的那个画风？哦，那种画风就是简笔画，基本上就属于是灵魂画手吗？灵魂画手。嗯，粗糙的画风，只能靠爸爸妈妈好好来猜测了哈。好，准备好了哈，6分钟的时间计时开始，来。4个字，一种食物。这叫你画我猜。这什么？啊？快一点，抓住主要的内容去画。一个 U 型磁铁。是这个东西吗？你画的？哎，不是，你看一下那个题目是这个哦。我先跟他猜，第一个字是这个啊，你不要一个字一个字的画，整体画。他画的很深奥，他把第一个字。对，他把它拆解了。不算了啊，你快一点，快一点，你不要搞很复杂。哇，这个真的是灵魂画手啊！如果实在不行，咱们就过啊。哇，这是个什么东西？萝卜。吃的。小龙虾，那个麻辣小龙虾。不是，这不是龙虾。烤鸭，烤鸭，对，家长看哪儿的菜？海鲜烤鸭，对。哎，答对，下次不能说了啊。好，哎，4个字一成语啊。4个字的一个成语，就只能现在靠作画来。一华昏顺。这是什么？这是什么？那个刻舟求剑。对。哎，答对。这个画得好，嗯。快一点，5个字一个游戏。你不要搞复杂，景很简单的一个景啊。景已经结束了。愤怒的
小鸟。好，这个好，这个好。你看，其实你画一个主要的东西，妈妈就能猜出来了。三个字，可以红烧，可以清蒸，肉做的小丸子，狮子头，对，也都可以不用画画，还用嘴，还是要靠画画。这道题叫你画我才画画的画，不是说话的话。好，快一点画，快一点画。这小人吗？小人在干嘛？四个字一个成语。牛，那头是什么？牛吗？嗯，对，对，牛弹琴，对，可以。哎呀，答对。这个不好画。确定要画吗？确定画。这不好画哦。画简单一点，不要搞那么复杂。画完下。画完了。一个宋代大诗人，东坡肉。Cool. 对。你画我猜，不是你在说话，妈妈在猜。这是什么？几个字啊？四个字一成语。这什么？你不要画那么复杂。这跟牛长得一模一样。你靠边，我看一下，我看不到。真的不用画人。守株待兔。对。哎，答对。好，下一个。四个字一成语，快一点画，不要画那么复杂，快一点画。龟兔赛跑。旺旺旺旺旺！龟兔上表，鸡犬升天。哎呀，鸡飞狗跳啊！好，我们答对了五道题啊，五花肉家族恭喜！好，那么接下来我们辛巴过来好不好？来，辛巴平时画画画的怎么样？啊，一般般吧，让我爸画好。好，准备好了吗？六分钟计时开始。几个字？三个字，是一个动画片。熊出没，猪猪侠。哎，答对。妈呀，我看他画了个脑袋。又是这三点。你这三条是什么意思啊？他每一个都是三条。这两个字的意思是，哎呦，你还是个平时鞭炮啊，鞭炮，真像鞭炮。水壶，三个字。下一个。打电话没画出来，下一个。是一个食物。来，你画。四个字。这四根是什么？他告诉他们几个字？你给我们画点东西。什么吃的是吗？不是，一个人。这是人啊。这是什么啊？麻婆豆腐。对。这太厉害了，这太厉害了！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三个字儿，涮羊肉。对，一共三个字儿。烤乳猪。对。虎背熊腰。熊出没。嗯。臭豆腐。对。魔术。对，他的这个。鱼头，剁椒鱼头。对，答对。这个不好画哈。啊，有啊。这怎么画？几个字？三个字。快画！这是什么？什么东西？是什么吃的吗？不是，是一个。画呀！你画呀！你填空。你告诉一下，你画的是什么？你画的是什么？他画的是一张纸，然后中间被撕开了。好，谢谢。我们看一下我们卡路里几道？九道。九道题，不错不错。好的，接下来是我们的维 C 家族，来，博伦压力又来了，你看他表情。对，就玩哈，放开玩。平时画画画的好不好？不好，不好哇。画画都不好哈。好，那我们来期待一下能否达到九道题呢？来，六分钟计时开始。画嘛，什么？画，快点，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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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了就过。杨迪。OK， 下一个，过，得了。几个字？四个字，成语。成语，这什么草吗？关草，草木皆兵。这是什么呀？哎，画挺好。那是什么？那是个蛆。打草惊蛇。刚刚什么动作？好，下一个。四个字，故事的名字。直接看不见，把我挡得死死的。画得很好。来，可以给他们看了，他们猜得出来了。
好，可以了，来看一下，哇，画得很好，就是那个投石的那个乌鸦，口水，答对，这下过啊，电影里面五个字啊，电影里面你画嘛，来，刻舟求剑又来了，泰坦尼克号，答对，下一个，挑下一个，烧。会用会不会用过几个字，他会，他差点说出来，两个字，两个字，是食物吗？不是，不是，他是食物，他说不是，是，那你不会画，算是一个食物，好，你快画，快画，怎么还算是呢？他就是一个食物，就是一个食物，那你画嘛，你画嘛，还算是食物，烧烤，答对，好，来这个，哇，这个不好画哦，哇，好大，几个字？四个字。成语吗？有胡子，很老。愚公移山。对。来，下一个。几个字？几个字？哦，这个画。三个字。放红灯。放红灯。答对。好，下一个。好，我看一下，懂了吗？这看不出来，真出来他。不是。上次是在哪喝的？秘密和我。冰红茶。八宝粥。对。几个字？他流了口水。四个字。吃的吗？这个是吃的，饼。哇，没这个。这个是饼，画饼充饥。答对。好，下一个，几个字？几个字？哎，等等。几个字？几个字？几个字？三个字。三个字。是物品吗？我们坐的。火车。高铁。高铁。动车。火车头。火车头。答对。火车头。可以 okay, 可以了。来，我们看一下维斯家族答对了几道题？九道题、哦、真的厉害，应验了，好棒哦。哎，我觉得伯伦画画真的很有天赋，他直奔主题，他每个都画得很到位。全家来答题，代际无距离。好的，刚刚你画我猜有两组家庭的分数是一样的，伯伦这边和辛巴这边都是9分啊，所以两组家庭各加10分，恭喜！我们又继续打。好的，今天所有的题目到这儿都全部结束了，接下来到我们最关心的时刻，看一下目前为止三组家庭的积分情况，可以决定今天谁是我们的冠军家庭。来看一下积分情况。恭喜五花肉家族，就是本期跨代答题王的冠军家庭。恭喜！来，舞台中间请。恭喜。冠军家庭，那我们一起为我们的冠军家庭开启跨代空间，开启荣耀时刻，我们一起倒数三个数啊，3、2、1，请看。看看有什么礼品。好丰厚啊。哇，这都是属于你们的。是的，感谢由小度智能学习平板、粘土酒业、珀莱雅、三星化境电视提供的冠军礼包。当然也同样感谢我们另外两组家庭，也谢谢你们的参与。全家来答题，代际无距离。是的，谢谢大家关注本期的跨代答题王，我们一定要继续关注我们的节目，看最有料的跨代问答，玩最有趣的跨代互动。我们下周的同一时间不见不散，拜拜。全家来答题，代际无距离。更多精彩内容尽在新浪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上微博搜索节目跨代答题王话题页，参与更多趣味互动。感谢独家社交媒体平台微博首席合作媒体新浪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感谢首席合作新闻媒体新浪新闻、短视频互动平台抖音，深度知识合作平台秒懂百科，世界如此简单短视频合作平台快手，新闻客户端合作引力资讯 Zucker， 特别合作 WiFi在万能钥匙、智行、YY 直播、百度输入法、探探，感谢媒体支持：中新网、凤凰娱乐、腾讯娱乐、搜狐娱乐、中国青年网、北青网、国际在线、千龙网、中国娱乐网、360娱乐、猫扑娱乐、红网、华声在线、新浪湖南、腾讯大虾网、大众网、亚洲娱乐网。